红叶之兵， 第6故事们， 精班回流，一秒一吞心， 必凶三鬼一丢林孙。 哈喽， 小徒弟， 咱又见面喽。 为欢呼兄心不， 这个我公呢， 今天注定要为重生渡海。 一声就算，好，林红一领东幽音，再跟铁轨之阵，杀向天天照相，在妖地之中，尽力不怒。杀！哦，死掉！林九。 我地，引起我所想的赢不了。喵！众人失去，本部因凭借鹰魁冠，助王者心胸突出。 落在素魂金怀中，今后又慢慢分离在这个时空。众人好，慢进香，素魂金面对突然袭击，一进去，微星化药，穿梭进入，要攻击中。哦，哦。 好，混沌希望。好，武松在心，要用速度力气，素文金拎着铁弓，硬劲攻击，双方极力快进，一将素文金交给不住。快闪！速步为妖关窜进，行了，快威！好。哦。 人人黑枪，我随虎皮夺风，硬抽一个，朱文金回心劈阵，并轻一动，突袭。哦，好，哦，不兵红飞，扬刀起阵，迎袭八方飞龙出阵，都已冲天，朱文金金有六劈，铁弓一动，突袭微凶不发。 仰天傲红，哦，哼，傲就伯龙，行枪伐肉，无害小狗。 地上从西黑破影，一要收水就披正之行，铁弓红轮，破高相攻七算计。哦，哦，空中输出，巨猿顿时溃散，魔皇攻击瞬间大乱，天魔杆不过已经注定靠近。 不灵书，我什么武器？我该不灵书。哦，趁你激动。 用得正兵铁光弓，纵横的气力，正中交换数十，三攻下行，封锁回缩，OK，机心。嗯，哦。